蓝忘机坐在桌子旁等着魏无羡一起用膳，可是菜都上了，魏无羡却还没回来。阿九，去找一下王妃。是。爷，不好了！阿七此刻正急忙走了进来。怎么了？回王爷，王妃把书房里圣上赐给您的剑都扔到外面的院子里去了。蓝忘机疑惑地抬头，他不喜欢那些剑吗？是，因为王妃说那些剑血腥味太重了。蓝忘机一听不怒反笑，他不喜欢就随他处理吧。可是爷，那些是御赐，圣上知道了恐怕会责罚您。没关系，你找人复刻那些剑，以假乱真重新挂回去就是了。是。阿九问道：“爷，属下还要去找王妃吗？别去了，她忙完应该会回来，打扰她反而会惹她不高兴。”是。话音刚落，魏无羡便走了进来，他沉着脸，有些不高兴地坐了下来。蓝忘机把晾好的汤端到他的跟前，先喝汤吧。魏无羡拿着勺子没喝，而是皱着眉头胡乱搅拌着。蓝忘机按住他的手腕，魏无羡侧目看向他，那双灵动的凤眸全是忧思。蓝忘机安抚道：“魏婴，别着急，家里没有找到毒物，那我们下午再去户部找一找。”魏无羡摇头：“我觉得不可能在户部，那里人来人往的太招摇，而且不一定你就会一直在户部，肯定在家里，可是怎么会找不到呢？”魏无羡很懊恼地紧握着勺子，手背上的青筋都冒出来了。看着这样为自己担心的魏无羡，蓝忘机握着他手腕的动作又轻柔了些，自己微凉的手掌碰触着他炙热柔软的肌肤，有种说不出的心安。魏婴，他轻轻地叫了他一声。魏无羡紧锁着眉头，蓝忘机伸出食指点在他的眉心，轻轻地揉着：“别皱眉，你一皱眉我就觉得心里跟着皱了起来，我不想你不开心，哪怕是因为我。蓝湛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想救你，可我居然没办法。你可以。”魏婴。蓝忘机勾着嘴角微微笑了起来。我相信这个世上只有你能救我，因为只有你是真的想救我。魏无羡眼睛一酸，心口像被浇了滚烫的热水，有种他不懂的情绪涌了上来。他想说什么，却什么也说不出来，只是用力的点了点头。蓝忘机揉了揉他的脑袋：“好了，快用膳吧，趁着在家方便好好吃，接下来几个月可能会吃不好了呢。”魏无羡认真的吃了起来。“蓝湛，你也多吃点。”蓝忘机夹了一筷子菜放进魏无羡的碗里，然后才又夹了一筷子放进自己嘴里。噗！嗨嗨咳咳！魏无羡突然大声的咳嗽了起来，然后手忙脚乱的站起来，大喊：“水！咳咳咳！蓝湛，给我水！咳咳咳！阿九，快倒水来！咳咳咳！要冷的！嗨嗨！”蓝忘机走过去，担心的拍着他的背：“这是怎么了？呛到了吗？”阿七叫江澄过来。魏无羡一边摆手，一边还在剧烈的咳嗽。阿七连忙去找江澄。蓝忘机接过水喂给魏无羡，魏无羡喝了水，又咳嗽了一会儿才缓过来，只是一张脸咳得通红，有些可怜巴巴的。“这是怎么了？”魏无羡生气道。“阿七，你去给我把厨子叫来。这菜他是放了多少辣椒？他是想辣死我和蓝湛吗？”“是王妃。”魏无羡又喝了口水：“我说蓝湛，你是这么能吃辣的吗？都没听到你叫辣。”蓝忘机的手顿了一下，垂着头，眸色暗淡，沉默不语。魏无羡看见他这模样，突然脑中画面一闪，骤然回想，好像蓝忘机每次用膳都从来没说过菜好不好吃，也没评论过菜是什么味道，他似乎吃什么菜都是一样的味道，所以以前大厨房给他准备的菜有问题，他才没发现。蓝湛他其实根本尝不出来味道吧？魏无羡张大了眼睛，不可置信地看着蓝忘机。蓝忘机轻轻地叹了口气，然后哑声道：“魏婴，别这样看着我，那样会让我觉得你在可怜我。”魏无羡转头：“阿九，去把江澄叫来，让他带着药箱，然后让阿七先不要叫厨子来了，守在门口，有事禀报。”阿七看了一眼蓝忘机，蓝忘机没反应，才点头是。魏无羡拉过蓝忘机，认真道：“蓝湛，你认真回答我，
你什么时候开始尝不出来味道？8岁。8岁。魏无羡十分震惊，满打满算至今都10年了，那下毒的人也太狠了。魏无羡摸了摸鼻子，你8岁还在皇宫，毒是在皇宫里下的，可是太医却说你没事，难道太医也不知道你失去味觉了吗？蓝忘机摇头，知道的，但是魏婴你好像误会了，我失去味觉不是因为现在身上的毒，而是因为8岁的时候我出宫乱吃东西，然后生病了1个月造成的。太医说是因为发烧烧坏了。魏无羡一听冷哼了一声，胡说八道，我只听说发烧会烧坏脑袋和耳朵，还没听说可以烧坏舌头失去味觉的，这是什么庸医？蓝忘机皱眉，可是母后说张太医是宫里最好的太医。魏无羡捋了一下刘海，蓝湛，我听闻你是在皇后膝下长大的，你们关系如何？提到皇后，蓝忘机深深的叹了口气，端起酒杯给自己倒了一杯酒，一饮而尽后缓缓道，我母妃在我7岁的时候就跳湖自尽了，我哥3个月后就去了边疆，母妃的店里就只剩下了我一个。宫里人说我母妃是做了丑事才会跳湖，所以父皇也才对我不闻不问。其他皇子时不时就欺负我，有一次更是在学堂里辱骂我的母妃，我没忍住，和他们打了起来。可是以一敌多，我根本打不过，我就记得我昏了过去，再醒来就是在皇后的店里，她红着眼睛给我喂药，她说以后我就是她的皇子了，她来保护我。蓝忘机微微笑了笑，又喝了一杯酒。一开始那几年他对我是真的好，我吃的、用的、穿的比蓝许逸还好，他也不让别的皇子欺负我，还对我说我喜欢什么就可以要什么，不高兴的话想杀谁就杀谁。魏无羡在旁边听得胆战心惊，这皇后心思歹毒的很，一开始她就是想把蓝忘机养废了。后来呢？后来真像她说的，这京城里谁都怕我，父皇也惯着我，我想他是真的心疼我，对我好。直到有一次我听到他对蓝许逸说，他就是故意要我失民心、失君意，永远没办法和蓝许逸争。蓝忘机说话的声音很轻，嘴角还在笑，可是魏无羡却听得心里闷得难受。蓝湛。蓝忘机微微的摇了摇头，抬眸深情又温柔看着魏无羡的眼睛，我没事，其实我还是挺感谢他的，要不是他想给我娶个没权没势的慕容敏，我又怎么会遇到一个全心全意为我好的你我？其实并不是只为了你啊。你什么？没什么，我只是觉得你的味觉可能不是因为生病，而是因为中毒。对了，我想问你，书房里那盆紫凤是谁送的？紫凤是母后送的，果然是她。蓝忘机沉眸，可是我让人看过，紫凤没毒。可是紫凤和雀羽在一起就会有毒，你有没有见过雀羽？大概就是像羽毛一样的绿色的干花。蓝忘机仔细想了想，他皱眉道：没有见过，而且我不信他会给我下毒。魏无羡叹了口气，不再言语。这时江澄急匆匆地背着药箱进来，是找到雀羽了吗？没有。魏无羡朝他招手，你看看蓝湛，他没有味觉。太医说是发烧烧坏的，我呸，什么庸医胡说八道。蓝忘机一顿，有些疑惑，这俩骂人的口气怎么一模一样？